北京紫禁城里有一座钟表馆，里面放着200多件非常精美的钟表，它们曾经既是计时工具，又是装饰用品，还成为皇帝们最喜爱的玩具。当今天的人们感叹这些钟表的华美时，并不会想到，在400多年前，正是这些钟表让西方人成功进入了紫禁城。而第一个进入紫禁城的外国人，就是意大利传教士利玛窦。15、16世纪，欧洲出现了往东方传播天主教的潮流。这时，利玛窦怀着传教的热情来到了中国，可是他很快遇到了困难，因为中国人并不想接受上帝的教导。他带着自鸣钟、十字架、钢琴等礼物送给中国的皇帝，皇帝很快便被两架自鸣钟迷住了。他让利玛窦自由进出紫禁城，不过并不是让他传教，而是让他随时为皇帝调试钟表。在北京，利玛窦努力学习中国的传统文化，并用西方先进的天文、数学、地理等知识吸引中国人的注意。利玛窦和他的中国朋友徐光启合作，翻译了欧几里得的《几何原本》，这是西方科学第一次被全面介绍到中国。利玛窦送给皇帝的礼物中还包括一张世界地图，地图里有欧洲、美洲和非洲，还有很多中国人没有听过的国家。这张地图让中国人第一次知道自己并不是世界的中心。1610年，利玛窦在北京去世，他的墓地完好保存了下来，成为中西文化交流的见证。去世前几年，中国皇帝还答应了利玛窦传教的请求，同意他在北京南部建立一座教堂，取名为南堂。时至今日，南堂依然是北京地区天主教的中心。利玛窦传教的梦想，在400多年后依然在延续。